挥舞令旗，踏着步伐，嘴里念念有词。几秒后，神明上身。这名机童不只是神明的代言人，也是中共代理人。这名女机身所工作的地点就位在泸州这一间宫庙。传出这里的资金不止来自香油钱，而且还有来自中国。地方宫庙成了统战中心。穿着连帽外套被移送的李姓女子，就是泸州宫庙的女机童，也是公主。她还有另一个身份，是太阳联盟保阳会副组长。去年6月，她借着参加宗教交流活动前往澳门。其实此行主要目的是与中共人员接头，返台后发展共谍组织。她利用黑帮加上宗教势力，吸收现役以及退役军人，要求他们穿着军装，手拿五星旗，高喊投降解放军，就可以获得5到30万元报酬。过程中，李姓公主也会探寻国防机密，并传递给中国。因为看到这样的新闻，其实会让人很失望啦。大家对于我们国军的信心，包含了这个国家忠诚的问题啊，对于国军来讲是绝对不容许。设有犯行的这些官兵，我们一定是依法就办。一共3名现役、6名退役军人被收买，陆海空三军无一幸免，而且最高军阶是中尉。是由这个公庙来去针对退役的一个军事官。进行一个刺探，以及他们现役的同袍就邀请他们来参加宗教活动。在借由这样的活动的时候，如果他们发现他们经济状况不太好，再用这个金钱来利诱。中共对台的资讯战、心理战无孔不入，分裂台湾。军人除了作战心理素质，该如何训练考验国防部能力？三十万宣传会新北采访报道。